我们今天跑来福林公园共融游戏场，因为我看部落客感觉好像很好玩。2到12岁都可以哟，有他们最爱的荡秋千。对呀，飞不见了，飞飞的妈妈，你们要不要下来了呀？好，你怎么了，球球？胖嘟嘟吧？你胖嘟嘟啊？这边还有一个哦，这是什么？你变高了，乔乔，你变高了吗？很高哎、欸！那再一个，再另外一个，这是什么？变胖吗？变胖嘟嘟吗？有吗？变小 baby 吗？好，再一次。你变高哎、欸，好高的宝宝哦。那你要换这个吗？扭屁屁吗？啊？你这样看起来像10岁，像10岁耶！啊？换这个，好，换这个，乔乔来，变小 baby 哦。好，再一次。哎呦！很好玩吗？好，你这个，我看。你为什么我变这么扁？我也变这么扁呢、啊。你看我，哇、哦、哇、哦，你好 Q 哦，哇、哦，哇、哦、哇、哦、哇、哦，哈哈哈哈。这镜子变很高哎、欸。这是什么镜子？这是变高的镜子，魔法镜子。魔法镜子。耶！我们去找爸爸呀。好，走，跟姐姐芊芊。对，妈妈跟你们后面走。对，爸爸你去溜滑梯等他们。走走走，走走。对，我一直跟着你们呐、啊。你们要溜这个最长的吗？对，溜这个。对，好。不要叫爸爸在这边，爸爸在这边等我们。好。好。等一下哦，这边危险，这边危险，继续往前走，继续往前走。大家要等妈咪哦，要等妈咪哦。龙，你要去中间等我们。对，中间。走走走。这什么喇叭？这是传声筒。这边讲话，然后那边就可以听到。这边就可以听到，对。你等一下可以玩，你先溜溜，好，准备，小心哦，小心哦，小心，好，好嘞，好溜，爸爸，爸爸下去了吗？有，爸爸在下面了，好溜，你下去，你下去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前面是什么颜色？一个女生。好玩吗？很好玩吗？那个溜溜很好玩吗？好啊。太，乔乔要小心哦，慢慢走。好。体力好玩吗？好玩。真的假的？很强吗？很强。很强哦。乔乔，你会害怕吗？小乔不会害怕。Hello。好。好，等一下哦，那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溜下去。等一下哦，我先确定爸爸在吗？我先确定，爸爸在吗？爸爸在，爸爸在。好，下去，拜拜。哈哈哈哈哈。我在下面。我看小乔。啊，乔乔。哈哈哈哈哈。好好换，换弟弟。弟弟，拜拜，拜拜。咻，换姐姐哦，姐姐嘞。咻，哈哈哈哈，来了哟，哈哈哈哈。
好，走走走走走走。哎，对呀，外国宝宝。悄悄爬好快哦。爸爸在，在，爸爸说在，拜拜，拜拜，很痛哦，要小心，真的、哦、静电，好换你，拜拜，滴滴，换我在这边接他们。妈妈，妈妈在，妈妈在这边。好，来吧。咻！哦，又会静电吗？会静电了。安巧巧，呜呼！走吧。好，再跟姐姐溜一次。好。哎，爸爸会接你们，来，慢慢走。拜拜！我看爸比有没有来接你们，来了。拜拜！好，妈在这边。妈，换姐姐。呜，巧巧好乖哦，还把石头用掉。好，变这个喇叭等我们。好，我们上去跟爸爸讲话，走。爸爸在那边等我们了。爸爸，你看在那个黄色溜滑梯下面等我。你看这边有一个喇叭。走走走，我们去找喇叭。爸爸，有哎、欸，有嗨耶、欸！奶奶有一天我们爸爸吗？快跟爸爸讲话。我是美人鱼。哪里？我先让你跟爸爸讲话。好，你先让你跟爸爸讲话。那里有爸爸的声音吗？那应该就是有这边，那边可能是要另一个。再去跟爸爸讲话。喂，你说你在家吗？在家吗？他挂掉了。他挂掉了，挂电话了。哇，他挂电话，那我们去溜滑梯吧，走吧。我不要。小乔不要溜了，好，那看姐姐溜，我们去给姐姐溜。走。大家来，你要跟爸爸讲电话，好，我跟爸爸说。来，爸爸，爸爸去讲电话，好，我叫爸爸去接电话了，来。嗯。来，你说喂。喂。喂喂，请问你接电话了吗？接电话了吗？小乔，小乔在吗？你要溜滑梯吗？来，我要去吗？姐姐要溜了，走吧，走，我们来溜溜，走，走溜溜，我们要溜滑梯了，然后溜溜，走。啊，没有，这个爸爸挂电话了，挂电话了，爸爸在溜滑梯等你们了。爸比在吗？爸比在。好。在吗？在，爸比在。拜拜。咻！拜拜。拜拜。咻咻！弟弟，用你屁屁的力量，用你屁屁的力量，嚣张巧巧！哈哈哈哈！巧巧，你脚为什么动得这么嚣张？弟弟加油！
你弟弟来，走，来，一二，嘿嘿嘿嘿嘿，一二，哦，太难了吗？走，哎呦，你头还要塞在里面吗？然后走，那你这样子还要头还要出来、欸？好，太高了。嘿嘿嘿，太高了。真的吗？好，那你再继续走这个，来，你走这个。你看菲菲用拉的，你看菲菲是这样子侧面，是这样侧面拉的哎。不用芊芊啦，你来，你走，来。对，你可以的，你不用芊芊。好。对不对？这个你不用芊芊啊。上来。不会吧？你看菲菲很强，你看，你看，你看菲菲作弊，你看菲菲赖皮，你看菲菲赖皮，菲菲这个太高，菲菲。好好，你来，你来，走，好，好，再一次，再一次。走，这个很难哦。对，呜呜呜呜，呜呜呜，好，呜呜呜，好，再一次，走。太高了吧？抓好，这样手不太重。哇，弟弟会不会太高啦、啊？不要晃那么高好了，好可怕哦！是不是巧巧在用力呀、啊？